你减肥还重了2斤？明明都吃很少了，怎么还重了？难道猫也会中年发福，喝水也会胖？来吃饭了。猫还会坐电梯啊，还知道哪里下。来喽，给你煮的鸡胸肉，慢点吃，那还有一大碗呢。咪咪，上秤，16斤，怎么又胖了？到底哪里出了问题？